大家好，我是张大哥。现在我们要进行的是这部从嘉义坐专车来找张大哥的R129美规的银灰色300SL 的钢压测试。那从这部车的外观跟它的内装，我们看到这部车应该停牌有5、6年以上。像这个停牌的车子，停这么久的车子，大哥就很头痛的问题。油箱因为很久没有汽油的循环，可能会有生锈堵塞的现象。大哥的主要工作是要把这个油路这个要拆下来整修。那供油的部分，可能大哥碰到这种停牌多年的车子没有发动的车子，可能在管路尤其是油箱一直到引擎室这边的管路的整个回路的清理可能会比较头痛。因为这部车停牌很久了应该初估应该有5年以上。因为引擎都没有运转，活塞环本身都是干的，所以我们在做这个钢压测试的时候，肯定会面临到它钢压会不足。这个现象是普遍存在的。如果我们标准的钢压应该在10到12 kg/cm 平方之间，最低不能低于8.5。因为它停牌多年，这个活塞环的部分，因为它是极度干燥的，那可能会造成我们等下测的时候可能会钢压不足这个是无所谓的。等大哥把这引擎发动以后那它有机油的润滑之后我们会再做一次钢压测试那时候的钢压才是最标准的。因为这个 M104 引擎是多气门，那一般2900多 CC 的宾士这个年代的引擎有 M103，就是 W126的300SL 的那颗引擎，它是12气门，那它的马力大概在185匹左右。因为 M104 是一样是2900多 CC， 但是它是24气门，所以它马力数值大概在226匹左右这个来回差了将近快40匹马力，也没有 turbo这引擎是非常棒的马力也是相当凶悍的而且它是下半身是铸铁的，所以钢体的部分如果不缺油不缺水，一般来讲都不会是问题，跑过50万公里是绝对 OK 的。无论如何，我们现在来做钢压测试。OK 了，我们来看我们现在开始做第一缸的钢压测试。好，开始。第一缸的钢压大概在7.5左右这个已经低于8.5了这个钢压是不足的。接着我们要做第二缸的钢压测试。好，开始。第二缸的钢压也大概在7左右这是钢压不足。再来我们要进行的是第三缸的钢压测试。好，开始。第三缸的钢压就比较好一点这是大概在10左右这是标准钢压。再来我们要进行的是第四缸的钢压测试。好，开始。第四缸的钢压也在10左右这是标准钢压。
再来，我们要进行的是第5缸的缸压测试。好，开始。第5缸的缸压大概在7左右哦，这是缸压不足。最后我们要进行的是第6缸的缸压测试。好，开始。第6缸的缸压也大概在7.5左右。经过这次的测试，我们发现它的缸压都平均落在7.5左右啊。这个现象其实是因为活塞环因为太久没有发动极度干燥这个现象并不是因为这个现象并不是造成这个引擎发不动的原因。那最主要就是因为油路分油盘堵塞、油箱污染所造成的。这次的测试只是让我们参考它的基本上它引擎没有受损，它的缸压不足是因为活塞环的干燥所造成的。大哥会在这个引擎分油盘完修、回装做引擎测试的之后，让引擎运转一段时间，我们再来做缸压测试。原则上，大哥认为这个引擎是 OK 的，这缸压也是标准的。那有没有积碳，我不知道，要做，到时候我们才会了解。因为这30多年的车子，引擎少部分积碳，可能可能会到12 kg/cm 平方，也 OK 的我们只要加95汽油就好了。我们就期待下次的缸压测试吧。大哥，今天的报告到此结束，拜拜。